我醉了，这事儿是刻在你骨子里了是吧？我今天给你来刻在你心里的名字呗。没了。哎，好心疼啊，不然。尴尬的尴尬吗？Hello， 我现在马上就要到场馆了，然后今天呢是巡演的一天，好久没演出了，还挺紧张的，所以呢，加油吧，好好演，加油，场地见。呀，就随便那种，合理还是要有，是吧？我发现染了色之后啊，它那个纹理就很清晰，比黑发清晰很多，对不对？嗯。非要说出来是吧？我醉了，这事儿是刻在你骨子里了是吧？我今天给你来刻在你心里的名字呗，还得你上手。那你这涂着两米花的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尴尬。尴尬的尴尬吗？全部要涂在涂啊，涂吧。你有病，不要放地上。挺会呀、啊，宣传做的挺好啊。你明天拿工资，拿了工资就走吧，你拿了工资就走吧。这个哎呀，疼啊！你自己挂，你挡，你动静小一点，别我当一点，帮看到。怎么弄啊？用去，你这风上去都要风吹，风上就可以刮到，不用别按摩它了。但是你得每个毛发都得覆盖到。有病啊！我是有很多毛吗？下面的小毛。它对我的毛真的是非常的在意。你别动它了，你动它会痒。你动它会痒，我自己动，烦死了。你有毒吗？是不是有毒？我这是一定要举起来的吗？我不是故意要举起来的。一定要举起来，不然它就粘在一起。我的天！你是不是有？我是练咏春的。烦人。第一家。7。比比抗抗，可以了没有啊？你记录一下我脱毛，拍个照片。第一次脱毛，第一次脱毛，上就没了。好心疼啊，我突然。哎呀，为什么让我来承受这些？哇，我的毛就没了，好神奇啊！下面，我要下面。
完了留了几根丝怎么办？行了，这边吧。干净了，很感受。是是，我觉得哇塞，变帅气了，你看。有病吧？掉我身体里了，倒是也蛮有痛感。啊，痛痛痛！啥痛？啊，痛痛痛！那个头发，头发疼。你觉得这样好看吗？哥，这样发型可以啊。我审美不好。你就我跟你说，你审美不好的人看我，如果觉得帅的话，那是真的好看。有点像那个小。天哪，你可不要再就是贬低学生去了。不是，多少有点，还真有一点，多少有点高攀了，咱们就是说有点高攀了。有攀吗？我有个朋友长得很像他。你以为你说路？